佛山米塔数字化装备实训营第三个实训项目又经过了一周的改进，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实训台，这是我们的操纵面板，已经上在这个实训台的架子上，同时上架的还有我们的 MCD 软件的机器人模型，以及 Technomatics 的 Process Simulator 的机器人模型，和我们的一台台式工作站，以及用于机器人数据通讯的西门子的 PLC 作为网关。我们现在开始实控虚的交互操作。我们现在看到上面的屏幕 MCD 跟 PS 都在运动，那么它是完全按照这个机器人的手臂在运动的，现在运动的是左手臂。同时在两个软件当中表现了机器人手臂的运动，做到了数字化机器人在两个不同的软件平台里的虚实同步。好，那么我们现在切换一个手臂，这是机器人手臂的切换到右臂。切换到右臂之后，我们现在也同样看到在我们的两种不同的软件平台里面它的手臂的同步动作。与机器人的这个手臂是完全一致的。好，有关第三个实训项目数字化机器人的两种不同的平台啊，一种是 MCD， 一种是 PS 的虚实同步，就介绍到这里。